Kangaroo。Hello， 大家好，睇下今个礼拜有乜嘢会计新闻先。唔该，阿 I 仔。两岸港澳交流研讨会十月底举行，会计师工会欢迎业界表达意见。2019年海峡两岸及港澳地区会计师行业交流研讨会将于下月27日至28日，一连两天假香港九龙香格里拉大酒店举行，香港会计师工会担任今年会议的主办方。今年研讨会主题是数码时代、职业化、信息化，研讨会并设有其他讨论专题，包括金融科技、大湾区发展以及会计师多元化，让两岸、港澳四地的会计专业翘楚聚首一堂，分享经验，交换意见。自2006年起，海峡两岸及港澳地区会计师行业交流研讨会由中国注册会计师协会与台湾地区会计师三工会，分别为台北市会计师工会、台湾省会计师工会以及高雄市会计师工会、香港会计师工会以及澳门会计专业联会，每年轮流举办，旨在联系两岸四地的会计界，建立专业研讨交流机制，并为这些地区的行业代表人士提供一个广泛交流、共商发展以及增进友谊的重要平台。今年度的研讨会已开始接受报名，凡香港会计师工会会员均可申请，工会亦鼓励各位会员踊跃参与，就业界共同关心的议题表达意见。活动详情可浏览香港会计师工会官方网页，截止报名日期是10月20日星期日，名额按先到先得原则处理，额满即止。大家好，同大家 update 下近期嘅 CPD 先。
会计会提醒申请人，如有疑问，请向有关机构查询。会计会新闻部编制本影片所在的资料和材料时，已着力并严谨处理，其中如有错漏或因资料其后之任何变更而导致的损失，新闻部不负有任何责任，并请注意。好，今日睇到呢度先，多谢大家，拜拜。会计妹台湾游预告，大家好啊！相信有留意我嘅 channel 嘅观众都知道，我哋拍紧个台湾游嘅节目。今日我特登同大家预告一下，去片呢度就系玉山国家公园嘅道路啦。Hello， 又系我会计妹带大家嚟行下台湾，我哋系呢个特富。Hello， 大家好，我是会计妹，我是香港人。Can girl， 会计妹特备节目《香港会计师工会选举》最新消息，会计师工会2018理事会选举名单出咗啦。呢、这个名单同我哋之前俾大家嘅全民名单。Can girl， Hello， 大家好，又是我会计妹向大家报道一下香港会计师工会的选举状况了。香港会计师工会前两天正式公布了选举结果，这次选举投票率创新高，共6000多名会员投票。本届的选举结果非常出人意料之外。以下是本 Kang Girl。Hello everyone, it's me, a Kang Girl again. I'm very happy to share with you that I am on the news again. Top 10 in Yahoo search. This week, Yahoo Hong Kong announced that me, a Kang Girl,is the top 10 Yahoo search internet celebrity in Hong Kong for 2018. So as the startup dragon, Kang Girl. Hello, 大家好，又到圣诞节了，我都开始放假了。放假之前和大家推荐一下我们会计妹开咪的预告片。首先是国语版会计妹开咪预告片，已经有九集。Kang Girl， 大家好啊！本来放紧圣诞假，但香港本地出现咗单大嘢，冇理由唔报下嘅。冇错啦，就系片头嗰段五秒广告啦。圣诞节晚呢条五秒广告系 TVB 黄金时段。Kang Girl， 会计妹特备节目《创业日》。齐齐劫创业龙，大家好，一年一度的创业日就来举行了，今年都是在会展，日期是5月16日至17日，会计妹当然有摊位啦，大家都期待会计妹今年有什么搞作。我的摊位今年的新搞作就犀利了，我们今年有创业龙劫，还要是免费的，除了创业龙之外还有很多不同的。教授开咪啦，Kang Girl， 终于教授开咪了。